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呢，这个是一个星期天，是这个9月的这个中旬。那么这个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周围的这个环境啊，这个已经大有改变。那么树叶呢，这个也慢慢的变黄了啊，已经有一部分快要落下来了。那么这就是到了这个金秋时节啊，金秋时节。那么这个金秋时节呢，它这个我们这个身体呢，对它也有所反应啊，也有所反应。这个反应最强烈的就是我们的皮肤感觉到冷了，然后说我们的这个有的人呢就会感觉到这个有咳嗽呀，或者这个其他的一些这个问题啊。那么今天就牵扯到一个这个我要给大家分享的一个话题，关于这个肺脏疾病的这个预防啊和这个治疗。那么这个特别要分享2个这个病例，这个一个病例呢，这个主要是这个特异性的这个肺炎啊，这个因为这个一般的咳嗽、感冒这个都无所谓的，那么这个一旦到了肺炎，那就严重威胁到我们的生命安全啊。那么这个讲到这个肺脏，我们要知道这个我们这个中医常常把肺呢比作我们的天空啊，这个广阔的天空。那么天空中充满了什么呢？充满了气啊，这个空气，也就是这个一氧化这个氧气呀、二氧化碳呀，还有其他的这个一些气体。那么这个我们看到这个空间呢是非常大的啊。那么空间发生了很多的事情啊。那么这一年四季，春天它这个空气会变暖啊，那个夏天空气可以变热，那么这个秋天呢逐渐变凉了啊，这个它有这个，它比作金可以消杀啊，也可以这个把这个对木啊它都有所伤害，也就是说这个树叶子会落下来啊，果实也可以成熟坠落。那么这个到冬天了就变冷了，天寒地冻，空气就是冷的啊。那么这个会有这个霜呀、雪呀啊，这个一年四季的变化很大的啊，很大的。那么也就是说，这个气啊，它在这个空气中间可以有风啊，也还有可以强台风，还可以这个也可以这个下雨啊，也可以这个暴风雨，还有这个还可以打雷，还可以闪电啊，这个都在空中发生的啊，都是大空气这个最广阔的地方发生的啊。那么这个也有这个我们这个经常讲的这个，就说是这个天气的变化啊，就像这个风云变化是变化多端的啊，变化也非常快啊，也非常快，几天时间有的时候就一个大的变化。那么这个我们的肺脏呢，它是和自然界是相通的啊，我们这个有成千上万啊，还有这几百万的肺泡啊，几百万的肺泡。那么这个几百万的肺泡呢，它有这个小的气管、支气管啊，这个气管，然后通过咽喉，通过我们的鼻和大气相通啊，和大自然相通。那么另外呢，中医讲这个肺呢主皮毛啊，也就是我们的皮肤啊，我们的毛孔都和肺脏相连啊，肺脏相连。这是古人这个经验啊，也是古人的这个发现，科学发现啊。那么这个开窍于鼻啊，开窍于鼻。那么这个它有这个保护我们这个身体啊，这个也有保护其他脏器。比如说这个肺脏呢，它叫华盖之脏啊，这个也就是这个像一个支撑起来的华盖，它可以保护我们这个肺脏保护我们的其他脏器，保护我们的心脏呀其他内脏啊。那么也可以对我们的这个其他内脏像这个雨露滋润一样啊，有滋润我们的其他这个五脏六腑，还有这个我们的大脑呀，这个其他地方。那么这个肺脏的作用是非常大的啊，这个也就是说我们可以3天5天不吃饭啊，但是呢不可能这个5分钟不呼吸啊，这样对我们的生命就造成了这个威胁了啊，威胁了。所以说我们的肺脏呢是非常重要的啊，非常重要的。那么怎么样保护我们的肺脏？那么这个一个呢，就说是我们这个要注意这个多呼吸这个好的新鲜的空气啊。这个在这个热的时候，在太热的时候，我们要注意这个降温；在太冷的时候呢，我们也要注意保暖啊。今天我就穿了这个
两层啊3层的衣服，这个注意这个保暖，因为这个我们的皮毛可以受到这个外界的风寒的侵袭，可以这个引起我们这个皮肤呀、这个咽喉呀、鼻腔呀，这个出现一些这个潜在病毒、细菌、真菌，它们可以滋生啊，可以然后侵犯我们的免疫系统。有的呢可以侵犯到我们的气管，有的可以侵犯到我们的支气管，有的可以到我们的肺泡里面去啊，引起这个肺泡的这个炎症，这就发生了这个肺炎了啊。当然这个病变的发生也是这个由浅入深的啊，不是说是一下子到肺炎。那么这个我们今天我给大家分享这个病例呢，其中一个呢是一个病人，他这个平时呢。他这个已经有这个年龄啊，虽然说是年龄和性别，年龄呢已经到这个60多岁了啊。那么这个男性，那么因为呢他长期服用一种抗这个免疫药啊，为什么要抗免疫药呢？因为他这个有一些这个其他的病变啊，这个就是抑制他这个免疫系统，让他的免疫系统不要太的过度的反应，造成过敏呀，其他的东西啊。当然有的病人呢，这个长期的这个，比如说哮喘，他还有这个服用激素呀，其他的。但这个病人呢，他就是这个服用一些这个长期的抗免疫的药。那么这个突然有一天啊，他就是觉得浑身疲乏无力啊，那么这个气息奄奄啊，无精打采，也不想吃饭，也不想也不想吃饭，也不想这个喝，这个总之来说是这个没有精力的，也不能起床了。那么这个他的家属给我打电话问我可能是什么情况。那么这个我询问了他这个饮食有没有腹痛呀，有没有这个咳嗽呀，有没有体温呀，有没有这个排便异常呀，比如说拉稀呀、便秘呀，这个有没有高血压呀，这个有没有这个其他症状，这个病人都说没有太严重的啊，尤其是没有明显的这个体温上升啊，比如说是摸它很烫的，或者是体温在37度以上啊，甚至没有36度。那么这个我就这个比较这个惊诧啊，我说这个病人怎么会突然出现这种情况？我没有见到病人啊，但是呢这个病人家属给我描述的这些症状，我就觉得这个非常危险啊，我这危险，我说是你要让他到这个医生到这个医院里面做检查啊，做这检查，看一看他这个肺脏呀，这个其他内脏呀有没有什么大的这个问题啊。那么这个到医院里面，病人一检查，说是这个有肺炎啊，有肺炎。那么这个病人说是他这个通过这个吃这个用这个点滴啊，他用了点滴了，用这个抗菌素啊，还有这个支持疗法，很快就恢复了啊，很快就恢复了。那么就没有发生这个其他的这个意外啊，那么也就是这个生命危险。那么他自己回来，我还去这个医院里面给他做针灸啊，做哪些这个提高免疫力的针灸啊，像这个针足三里呀，针这个合谷呀，这个尺泽呀等等啊，这个提高他的免疫力。那么这个病人给我回忆说，哎呀，我几乎死了啊，死掉了，这个我难受的程度非同一般。那么我就给他讲，我就说是这个，你看你这个症状是非常不典型的。非常不典型的肺炎。那么也就是说我们一般情况下病变是由浅入深的。如果说你开始出现了这个发烧发冷这个然后寒战高热等等这些症状，我们可能预测到你是外感也就是说你这个上呼吸道的感染这个出现了这个病毒呀，或者细菌呀，或者其他这个感染。那么这个你没有高烧，反倒你的体温呢，反倒这个正常或者36度多，反正还比正常人低。那么但是你出现了一系列身体的衰竭的症状衰竭的症状，也就是说你无精打采，也不能起床，还不能吃饭，还不想喝水出现了这些症状那么这就是一个这个典型的这个就说是这个衰竭也就是说我们中医讲的这个正气极度衰竭或者是没有正气的保护，那么邪气呢直接侵犯到你的这个身体的内部，直接进入到你的肺泡，引起你的肺泡的感染。
那么肺泡的感染呢，又没有引起你的体温啊，也就是说你的这个正气和邪气不抗增，而且出现了这个邪盛正退的这种现象。如果说没有及时的发现，就可能引起病人的死亡啊，这就是典型的这个一种衰竭的这个免疫系统造成的这个肺炎。就是这个另外一个病人呢，也是相似的，有50多岁，一个女的。那么她这个症状呢，出现了也是没有高温有一点点咳嗽，但是她平时有哮喘。有哮喘，他就要服用这个用这个喷雾这个激素还有其他的这个抗哮喘的。但是喷了以后，他不感觉到好转那么他出现了哪些症状呢？他出现了这个不能呼吸严重的不能呼吸。那么还出现了一个特殊的症状也就是说，他吃饭了以后呕吐然后剧烈的呕吐，然后这个晚上不能睡觉，气喘的不行。那么这个当然这个病人来看我了那么我就这个一个是想到，我说这个一个是他有这个消化道的这种症状可能消化道的这个感染。我说你是不是吃的什么东西不舒服？那么他家人吃同样的东西，他自己做的都是熟透了的，有这个牛肉呀或者其他东西，当然这是不容易消化的所以说这个不容易消化的东西呢，可以加剧病情也就是说，我们这个平时在吃饭的时候，这个要多注意这个吃容易消化的食物那么这个病人呢，又是没有高烧也是没有这个严重的咳嗽还有这个体温上寒发冷发烧这些这个咳嗽，这些典型的肺炎的症状他有轻度的咳嗽，但是这个然后我也让他这个做个体检我看一下这个 X 光，然后这方面 X 光也有这个肺小叶的这个感染肺底部小叶的感染。那么这个他结合我的治疗结合这个针灸呀，这个用烤电呀，在这个肺腧穴风腧风门肺腧大椎的这个大腧这些地方，然后还有一个腹部的中脘呀、关元呀、气海呀这些地方做治疗。当然这结合我的这个推拿颈部的推拿，那么这个病人也非常好的快速的恢复了那么这两个病人呢，就告诉我们，有一种肺炎它是不发烧的也就是体温不升高的，它可以出现这个体温反倒降低但是人有严重的精神不振也就是说，我们这个精神好的时候，我们可以大口的呼吸平稳的呼吸，这个呼吸的时候不会出现这个咳嗽呀或者不舒服的这个症状那么这个它就会出现呼吸微弱呼吸这个浅短这个上气不接下气这些感觉。另外呢，病人可以出现呕吐这个不能进食，甚至有的病人这个出现这个腹泻那么这个时候呢，这个另外这样的病人呢，一般发生在什么年龄阶段呢？这个老年人这个长期有的是长期服用这个药物像这个抗过敏药呀，或者是这激素一类的这个药物呀，或者其他药物对免疫系统是一种抑制那么另外呢，他这个平时身体素质就不好这个正气就不足血气不足。那么这个再一个呢，可以发生在这个小孩有的小孩如果说发现他精神萎靡萎靡不振，而且不是这个因为吃的东西不是这个腹泻，不是这个因为吃的不干净引起的这个精神萎靡，而且这个不声不吭的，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小心了看他是不是肺炎因为肺的症状呢，这个来得非常快可以引起这个人严重的这个体内的缺氧那么缺氧以后呢，我们就会发生严重的萎靡不振因为我们时刻需要这个空气氧气来这个帮助我们提供能量燃烧我们的这个体内的这个那个 ATP ATP 它需要氧气的，如果没有氧气，我们这个 ATP 这个不可能给你释放足够的能量，维持我们正常的生命这个生活的这个
正常啊，比如像我们这个正常的这个意识呀，正常的说话呀，正常的饮食呀，正常的行走呀，正常的工作，正常的睡眠，这都需要大量的能量的啊，需要大量的能量。那么这个今天我就给大家分享一件啊，这个到秋天了，我们这个就要注意这个保暖啊，这个加衣，然后这个我们注意治疗这个吃的这个要容易消化的东西啊，不要吃的这个太油腻啊，这样对这个我们的肺脏不好啊。那么这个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啊，谢谢大家啊，欢迎这个点赞分享啊，这个加关注，再见。